思哦。所以当我们发现我都没有做错啊，我做的都是对的啊吼，但是如果我们都没有在进步，没有在提升，代表我们就是这样子，就是外表很好，内在是空虚的。好，所以自我解释一下，然后这个很可怕的，后续没有办法阐述得很清楚，这大概是这样子的意思。来，第4个就是法令滋伤，盗贼多有。法令很多，为什么要制定法令？就是要约束人的行为嘛，哈，你这样子做不对，所以我要跟你讲，你如果犯了这个错，哈，你就要受到这些惩罚。所以制定很多很多的法令规章啊，哈，要让人民要照这个法令规章来走，你才不会犯错哦。那你犯了，那我就要处罚你哦，哈。但是法律规定的更多，反而盗贼变多了，更多了，哦，奸官户。搞什么惨？搞差，阳光户出搞差了哈。对啊，你越严那些贼更多哈，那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哈。你有你的方法，没有你的什么，我就用我的方法来对治你然后。所以跟我们讲，你用这种方式是不对的，所以八仙才会说，你用以心用心的话，你只会百念越之啊。你用你的人心，用你的事心，用你的欲心来去做，来用心，用错心的啦，错用心的，那当然就是越来越糟糕了啦。哈，所以就是念头就会越来越多，哈，烧的更多。所以规矩越多，会让我们的心越复杂。那心越复杂，这个真就更容易失去，哈，就会失去真诚了，哈。所以外在规矩不用多了，哈，只要本心正，你们心正，皈依守依。根本就不用规矩啊！需要规矩就是内心没有主才会需要规矩。所以最大的贼是什么？不是外面的这些小偷哦，这不是最大的，最大的贼就是我们的妄念了。哦，妄念就是最大的盗贼，它偷走了我们的什么？偷走我们的清净心。我们这一颗清清净净的心不见了，被谁偷了？被妄念给偷走了。啊，所以我们就是要回归哈，让我们的心能够清净啊，所以念越多，我们就会越乱，那乱了就会失道，那失道了，整个就失去了哈，就天下大乱。所以就是有这4个乱象，那这4个乱象，八仙给我们讲这4个乱象的根源，有没有发现？他给我们讲就是乱象的根源啊，其实都在我们的心念而已。所以要从心念去着手了，所以自我就是从心念去着手，然后，所以后面4句就是圣人的做法，那就是有这4种的乱象，所以呢，圣人怎么做，后面就是圣人怎么做的4个方法哈。所以呢，他就我无为而名自化，我无为哈，我不用有过多的作为，哦，我不用去有很多的权谋。哦，不用去算计，哦，自然而然人民就会受到感化，因为我真诚的付出，真诚能够感化一切。所以八仙说，我们不用去用权谋，你治国你不需要权谋，你把你自己做好，做好自己就好了。就好比，有一个故事是这么说的哈，说以前有一个御厨，御厨知道哈，在皇宫的厨师啊，叫御厨啦。那这个御厨退休了。退休之后就没有事情人不能没有事情要找点事做才不会太无聊。所以他回去之后，他就去开了一间酒馆他御厨厨师所以他就开一间酒馆来度日子因为他御厨，所以手艺就很好，生意很好，就酒馆开得还蛮大的。然后有一年发生了瘟疫瘟疫古时候的瘟疫是很可怕的一场瘟疫会死掉好几万人。那一场瘟疫来，大家都又找不到救命的方法这个御厨呢，他就也会害怕所以他就把酒馆关了他就把他的那个酒店给关起来了，然后自己都关在里面，也不敢出去，怕受到感染每一个人都人心惶惶的，但是呢，再害怕还是躲不过。没几天呢，他觉得他开始身体无力头晕目眩好像已经中标了啦。然后他就开始感慨说：“我功名利禄有何用他堂堂一个有名的御厨
到最后呢，还是躲不过这种疟疾，然后躲不过这种天灾呀、所以这种福祸他也自己没有办法掌握，他就很感慨，所以他有这么多的功名有什么用呢？然后呢，再去看看外面，哇，好多人都死了，街道都没有人，每一间门户都关起来了，横尸遍野哦。他看了也很不忍，然后他就做了一个决定，既然都逃不过了，那倒不如我有这么多的钱倒不如把它用一用吧。所以呢，他就找了一些比较胆大、比较不怕的开始开始重新开饭馆，打开它煮粥煮给人家吃啊，不用钱的把它里面的东西都拿来煮给大家吃，然后把里面的一些衣物啊拿出来给没有衣服穿的人至少让那些过世的一些生病的，让他们可以比较得体一点啊，比较体面一点啊，开始做这些事情啊。然后当他发了这个心开始做之后，他发现到心中一股浩然正气而生开始本来身体无力的有力的开始去做，然后做这些事情之后呢，开始他越做越有力，然后其他的有钱人然后发现到居然有一个人在做这些事情然后我们人本性是善良的嘛所以有人看到他在做那我们也来做吧，尽自己的一点本分去做，所以开始一些有钱人也开始行善布施，开始开粥棚，然后去让大家有人吃，然后这个街道开始整个气氛就不一样了本来都没有人的，渐渐的还是有人气，然后每个人都开始说话，轻声细语，整个气氛就很好。那有一天1个月过去了之后，有一天晚上，这个御厨在睡觉的时候呢，突然梦到一个仙人骑着仙鹤来到他的面前，然后开始唱了一首偈，他说：大德善化千金方，济世启用草药汤，天外玄功金丹做，观汝得志救疟殃，快接金丹吧就4个来个金丹。然后他醒来之后，发现他身边真的有一盒金丹里面就是有一个就是药方就对了，附1颗丹还有药方，然后他就把这个金丹拿去化开，照着方法去做，化开之后药汤分给病人吃，然后吃得很快，那些受病的人很快就好了。那好了，他就赶快就再把这个药方进献给皇宫给皇上，让皇上去救治，然后很快这个疟灾这个疫病就这样子平息了那当皇帝知道这个金丹的来源之后呢，他就开始自我反省、检讨，然后他就把自己关在一间房间里面静思己过，然后思过之后呢，他就写下一句话，叫做千金良方德德才是真正的千金良方。所以当我们真的你无所畏惧你无所畏惧，心中浩然正气产生，你所行出来的就是一种德。那大德可以感化一切，所以真诚能够感化一切。你不用特别去做什么，你不用去想什么，不用什么权谋，你只要用你的真诚的心去做，自然会感化大家，大家就跟着做。所以我无为而民自化，我好静而民自正所以当我们的心能够静下来静下来，你就让你的心不动不争，自然这个正它就会产生。所以我们不需要力气你不用借助外在的东西你只要让你的心能够静下来就好了。就像有一个行者就去问一个师傅说：师傅啊，你能给我说什么时候是最好的修行时机吗？那师傅就跟他说，师傅那时候在扫地，听他这么问，他头都没有抬起来继续扫地，就跟他说：你刚刚从哪里来？那这个行者说：我从山下的村庄里面来的。师傅就说：那你一路上来你做了什么事情？那这个行者说：我就走路我看山看风景，听鸟叫好，那师傅这时候就抬起头来，
那你现在在干嘛？好，你现在在干嘛？然后这个行动，我现在在请教师傅你问题呀。好，我现在在请教你，什么时候才是修行最好的时机嘛？好，那这个师傅就跟他讲了，你上山的时候，不是修行，你在请教我问题的时候，才是修行。那到底是，他就把扫帚丢给他，那什么时候才是修行的？什么时候才是修行最好的时机？这个行者拿着这个扫把，突然就愣在那里，然后这个时候风一吹，树叶掉下来，他就自己扫一扫之后，他就突然悟到了，然后就跟师傅一拜说：“师傅，我悟到了。”师傅就：“你悟到了什么？”他说：“原来不是我在找修行的时候，而是我不要离开当下。”那师傅就笑着跟他说：“你若离开当下，连修行都是妄想。所以什么时候不是最好的修行时机？随时都是修行的时机，只要我们不要离开当下。所以当我们的心不动了，你的心不起纷争的，自然就正了，然后不用特别说我要修，不用心静就好了我无事而明自负，没有事自然就富了所以他给我们不会起火，不要贪求，不要造作，我们心足自负。其实我们都本自具足的，我们每一个人本来都是大富翁的，我们本来就不缺的，我们本来就不缺只是我们不晓得而已，所以我们才会去一直追求，一直去向外求，都不知道向内。其实我们本自具足，本自圆满。本就不缺，所以当我们清楚之后，我们就不再向外了，就无事了。所以无事一身轻，轻松自在，这个就是最大的富足了所以很多有钱人，他其实穷的只剩下钱，他心中不自在所以真正的富足不在外在的钱财，而在我们的心。是不是有足那最后一个就是我无欲而明自朴，我们不要有过多的欲望所以当我们能够回归本性，去除贪着，我们人自然就能够回归淳朴啦所以可以说身修之后，我自然就治了。所以大学给我们讲修身之后就可以齐家治国平天下，所以一切的天下根源就在我们要修我们自己这个身身修好了，外面的天下就治好了；自己的天下治好了，外面的天下就治好了。那要治自己的天下，就要治哪里？治我们的心，所以要正心诚意，从心去着手好，时间关系，所以要做结论的，因为后续有一首歌要给大家听，所以要控制一下。所以整章后学做一个结论：天下之乱在哪里？在于我们的人心。那要治我们的人心呢，就要在返本，我们要回归，让我们的心回归。所以这一章其实就是这3个方法：用正守心，用齐调心，用无归心。所以守心就是守住一念，调心让我们能够看清自己，用无让我们能够回归本性这就是这3个方法，这是这一章为什么不见得？后续刚刚是明明就有的。好，后面来。后续要让大家听这一首歌《人生三修》，因为它歌词很小，所以后续把它歌词秀出来，静静的听。
人生三修，加满这边也是三修，有没有？正修这里是三修，然后好，最后我们人生走到最后，不是比谁得到的多，而是能不能回得去，回到哪里？回到我们的本心，本心，好，这是我们人生最终的一个归处啊。那这是后续今天对57章的一点心得分享。那如果讲解的过程当中有错误的地方，在汉请先佛能够审核。那如果有冒犯到各位的，再请各位点示各位贤贤大德能够多多包涵。最后祝福各位贤贤大德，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众请起立。感谢讲师慈悲，钱道出。